兄弟们，你们看我手上的是精妹，我去，对面这个人枪法好准啊！我有这么细节吗？围过来的不止一个队，有个人落我房顶上了，被打了。有个人又来了，没事，我们有精妹，精妹的伤害是最高的。来了，没有落到楼顶，脸上。他有自驱机，本来不想补他的，但是不补等于恶意组队会封号的。还是补了吧，兄弟们，能告诉我为什么我的精妹不稳了吗？我这精妹感觉好抖啊，感觉就像修复的一样。难道是我玩错游戏了吗？不行，根本压不住，只能一枪一枪打。哎，这个游戏怎么不是帕布机啊？绝了！原来我玩的是和平精英，刚缓过神，我又掏出了精妹。现在场上还有最后3个人，看见了。最后个预判在那里，直接拿来吧你。最后认识家吗？我叫莫秋秋，一个带粉主播，记得双加关注。